你若要跟我交往吼，先来去医院检查一下你的生育能力还剩偌济。根本就是你浪费我的时间。我看哦，你规气即马又转去恁家做你的 baby ban。你无礼貌都兼无卫生啦！不怪吼，你嫁袂出去啦！相公小倩无人来，无人娶啊！你唔敢娶，我来娶啦！好啊，先欢迎咱这位猫王，老金发先生。今仔日就是我这世人头一摆登台演唱，对无？当然要有迄个气势。啊，恁之前哦，敢有听过阮大歌手歌《悲欢落安呐》？我听过，迄上恐怖的歌声就是阿芳唱歌啊。阿爸会当赢伊，安尼就好。风也真小气，伊好。记得订阅我们哟。